习近平王岐山齐发声，还不中共真实态度。但中南海有个两不铁律，美国总统川普的助理，执掌美国贸易和工业政策的经济学家彼得纳瓦罗周五表示，因为中共过去从不遵守和美国的协议，所以即使双方达成贸易协议，美国也很难相信中国会认真执行。韩美指习近平会见美国前国务卿基辛格时使用了相互让步这样的表达，或许是在暗示中国会接受美国的部分要求。旅美学者程晓农表示，在核心争议上，中国有个两不铁律，侵犯知识产权问题上不认错，对美态度上不认怂，谈不拢是必然的。习近平王岐山齐发声，韩普中国真实态度。11月9日报道，中共国家主席习近平8日在北京人民大会堂接见了美国前国务卿基辛格。韩国东亚日报11月9日报道，趁此次的会晤中，习近平使用了相互让步这样的表达，或许是在暗示中国会接受美国的部分要求。10月6日，中国国家副主席王岐山也表态，称希望探索能让中美两国都接受的解决之策。韩国 NEWS1 新闻在11月9日的报道中则指出，中共领导层就像约好了似的，一起呼吁与美国展开对话，但川普仍没有对此进行回应。赞助商链接美总统助理纳瓦罗无法信任。中共自由亚洲电台报道，11月9日，美国安全和国际研究中心 CSIS 在华盛顿举办经济安全和国家安全讨论会，并邀请了纳瓦罗做主要演讲嘉宾。纳瓦罗表示，美国和许多国家都有贸易纠纷和相关谈判，但和中国谈判即使有结果，也很难保证得到执行。我们和加拿大和墨西哥重新谈判，达成新的协议，我们很信任他们遵守协议。我们正在和日本和欧洲谈判，我们和世界上我们能信任的国家谈判，但是中国却与众不同。他表示，中共加入世贸组织时的多项承诺，在16年过渡期后却都没有实行。美国白宫贸易顾问彼得纳瓦罗他说，2015年奥巴马任总统时，一位中共高官在华盛顿向美国做出两项承诺，一是南中国海人工岛礁非军事化，二是不会再对美国企业进行电脑黑客攻击。结果两年后，中国在南海岛屿上武装到牙齿，而由政府支持的对美国企业的电脑攻击只停了6个月的时间。赞助商链接美国白宫贸易顾问彼得纳瓦罗左 Peter Navarro RFA 记者石山拍摄。在周五的研讨会上，纳瓦罗展示了一张图表，列出了一份由美国多个部门共同研究得出的中国产业赶超计划的七大策略和50种具体方法，包括不择手段获得先进的核心技术。中国和苏联的模式有什么不同呢？他们都是国家为主导的经济体，都是受政府控制的。苏联经济一团糟，中国是如何做到盈利的呢？答案是他们进行偷窃。如果你能把世界各国的技术拿来，而不用花费别的企业每年要花的 20%-30% 的研发经费，你就有了成本上的优势区别。就在这儿，程晓农中美核心争议上，中国有个两不铁律。旅美学者程晓农在美国之音9日政论节目中表示，中共当局希望中期选举削弱川普，从而减轻贸易战的力度，这本来就是误判。事实上，众议院在美国对外经济政策上的决策作用本来就有限，而民主党内赞成对中国施加压力的声音也不小。在中国政策上，民主党往往会刻意强调他对专制和人权的关注，而这样的立场使得他与中共没法勾肩搭背，所以美国政府的立场今后不会发生重大转折。程晓农说，中美贸易战表面上是两个话题，贸易逆差和知识产权，实际上造成双方谈不拢的是后者。美国一直在等中共政府的让步清单，其实不是单纯的数字多少，而是希望中共政府在侵犯知识产权问题上认错和主动纠正。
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只要中共在这方面显示出真正的诚意，贸易问题谈判就迎刃而解了。程晓农还说，在这个核心争议上，中共有个两不铁律，侵犯知识产权问题上不认错，对美态度上不认怂，中共的立场被自我锁定了。这样做的原因来自中共的政权合法性诉求，所以双方谈不拢是必然的。杨建立，民主党和共和党关注重点不同。影响中国政策公民力量创办人杨建立在美国之音访谈节目中说，一些细节的发展可能会影响到未来的对华政策。第一，民主党方面注重的是贸易的公平性，因为它直接影响到就业，而就业是民主党的主要议题。第二，民主党在历史上是比较容易采取贸易保护主义的，就是因为他要保护自己的产业，保护自己劳工的就业机会。在这两条上，川普的中国政策上都是非常契合的。还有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议题，就是国家安全。在这个问题上，美国的政治传统是共和党关注更多，而且做得更好。而这个问题在优先次序上，对民主党来讲不像共和党看得那么重要，所以两党态度会存在一些差别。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阿波罗网灵异综合报道。